十只手指不一样。我是五哥，我是子妞。我们想要带着大家到处走走看看世界的不一样。欢迎喜欢我们的朋友，记得按赞、免费订阅以及分享哦。打开你的小铃铛哦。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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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叮。嗨，大家好，我们是十只手指不一样。我们今天呢要来跟大家介绍特调无咖啡因奶茶。那最近呢，我在滑手机的时候呢，就看到一个广告在讲说是一个无咖啡因奶茶。那结果呢，它是一个商品叫做欧可真奶茶。它的这个配方呢，就是用南非的果包茶所做出的一个奶茶嘛。对。那我也想说，哎，那有没有可能用我们超商随手可得的茶饮？无咖啡因的，对对对对对，例如像是台湾最常见的那种无咖啡因茶饮，就是冬瓜茶啦，青草茶啦，还有麦芽茶，还有麦茶，像是这几个。那我们当然也有找其他的这些无咖啡因的茶饮，那我们想要加入牛奶，然后去做出希望能够蹦出一个新滋味。是的，那我们在影片的最后呢，也会告诉大家哪一个是我们觉得很适合。有趣，然后味道也不错的一个搭配给大家。对，或者是它很新鲜、很特别的，对，你也可以去尝试看看。那我们等一下呢，就来测试我们的第一个。嘿，我们的第一个呢，就是我们的冬瓜茶。冬瓜茶需要鲜奶，是我当兵的时候的回忆。我们这个应该是会以大概1:4吧，4:1，冬瓜4，然后牛奶1。抓对喉咙。我觉得啦。它一入口呢，有一个很奇妙，它有一个那种柴火味，不能应该讲柴火味，应该讲说它有一个古早味。古早味啦。哎，感觉好像比较可以。阿嬷那个端的这东西出来那种感觉。对。嘿嘿嘿嘿，会有一个音乐出来的样子，反正就是有古早味啊。然后它的甜就是很温顺的甜，然后跟牛奶合在一起。你说你再把它喝完。我刚刚喝，你喝看，你看，我还没喝嘞。你看，嘲笑。对啊，它这个的味道就是非常的厚重浓郁的清冬瓜茶，赞啊赞的啦。很好喝，这非常非常好喝。关于冬瓜茶，鲜奶的是绝搭。对啊，就是冰箱放有加鲜奶，然后拿回来冬瓜茶，随便套一套就好。对，我觉得这个比例真的就是看你自己个人的喜好。如果你喜欢喝奶味比较重的，就奶多一点，这就看个人喜好。但是我觉得这个就是绝对不会。反正是我的回忆啦。对，就是、回忆。五哥回忆。好，第二个。第二个我们要来试的是。麦芽茶，爱滋味麦芽茶。爱滋味快来到了。爱滋味他们没有这个麦芽茶呢，我们今天挑的要特别讲是无糖口味的，所以我会觉得可能会有一点无糖感。对，我有点会回忆到前几集我们做那个无糖绿茶，喝下去你就。一样，我们牛奶不要加太多，我们一样大概是4，可能5:1哦，牛奶的比例再更少一点点，对，因为麦芽茶它的这个味道其实没有很重，因为这个又是一个无糖的麦芽茶。刚刚讲的那个柴火味又出来了，又是一个柴火味，可是这次阿嬷又要出现，可是它是真的有那个柴火味，它有一个炭烧的味道。应该是那个慢喝就烘嘛，对不对？麦香味啦，有一个，这有一个谷物的味道。对，它有一点点尾韵，喝起来像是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试过八宝粥加奶茶？我有吃过八宝粥加奶茶。八宝茶，八宝茶，八宝粥加鲜奶。八宝粥加鲜奶。然后最后那个尾韵就是会有一个谷。物 mix 在牛奶里面的那种感觉，它有那种感觉，你喝喝看。好，喝看。反正就是闻起来其实蛮清香。麦对清香嘛，因为麦芽茶就是很解腻，它很轻盈。
完全不一样，跟刚刚的冬瓜茶完全不一样。喝起来很清爽。梅亚德应该大部分人都是喝冰的吧，因为它直接上面就直接一定要是大冰块。对。冰的蛮适合梅亚德，清爽型的，清爽型的。对。好，第三个呢，我们要来喝的是仙草蜜茶。仙草蜜茶。那它这个呢是有龙眼蜜添加的，所以是有甜的。对，有甜的。OK， 那这个呢，我在想，我们打比哦，牛奶再加更少的一点分量，因为感觉它就是要强调那个仙草味。我们大概可能7:1-8:1吧，牛奶味很少，牛奶尽量少一点。喝看，主要喝那个仙草。皱眉头了，什么意思呢？我觉得有一个东西的味道，它喝下去呢，有一个沙龙帕斯贴布的味道，好恶哦！这是什么形容啊？好恐怖、哦！就是它是有草本的味道，对不对？然后又温和的味道，对，就你喝喝看，我剩的不多，沙龙帕斯味道，沙龙帕斯味道，天哪！可是它的尾韵就是可以啦，这个味道闻起来还行，闻起来还行，可是喝下去是完全另一种体验。它有沙龙帕斯的味道，我觉得不是那么的合，我觉得大家可以尝鲜。好，下一个呢，我们就来。你也太快忽略它了吧。试试看青草茶加牛奶的味道。青草茶跟仙草茶很像，只是它就是会多了一股薄荷的香味。对，清香味。薄荷的清香。那它的颜色通常会比青草茶还要淡一点点。我一般喝青草茶也都是喝冰的。是的。加一点点的牛奶。加一点点就好，不用加多。好了。试试看，尽量都，反正目前感觉是，其实是冬瓜茶最加最多牛奶，加最对啦，冬瓜茶是最多牛奶。那这个是青草茶的，先闻闻看，就是后汤味道，好凉，花大后汤味道，好凉，好喝吗？这个喝下去的感觉，给我，这个你先喝。它喝下去的感觉呢，就是很温和的青草茶，牛奶的味道喝不出来，几乎都是青草茶、几乎都是青草茶的味道，比较厚重、有合在一起，但是没有感觉，没有太加分，不会因为说它有牛奶，它会变得不一样。我觉得它就是跟刚刚的那个仙草蜜茶配牛奶啊，两个都有草本味，对，但是。它的感觉喝起来比较更凉一点，对，所以我自己的想法是觉得它跟牛奶其实是比较搭的，比较搭，而且因为我们的牛奶又是冰的牛奶，对啊，对，所以我们在喝的时候就觉得，这两个的综合感其实是让我们觉得蛮意外的，没有想过的味道。可是当然那个仙草冻，去配牛奶一定没问题。仙草冻，对，仙草冻去配牛奶可能没问题。对，它可能是多一个咀嚼感，不是仙草味更浓，不是仙草味。不会有仙沙龙帕斯的味道。对，不会有沙龙帕斯的味道。对，好，接下来呢，第五个品项呢，我们要讲的是黑木耳露。是的，黑木耳露呢，就是算是一个高级搭配啦。高级搭配，它是一个黑糖风味的。感觉是很健康的，闻起来就像我们第一个冬瓜茶的味道，就是冬瓜茶。那使用前一定要摇一摇，这个很稠哦，这个非常的稠，我们要把它混合好一点，因为它比较稠状一点。你的那个后面在吃的时候就会吃，它有咀嚼，里面的黑木耳，你可以喝喝看，我觉得它。他们两个可能甜度不够，就是黑木耳露本身的甜度不够，所以感觉没有那个幸福感。我先讲，那它的口感就是那个触觉，不是那么的丝。你说黑木耳露在嘴巴里面经过食道，经过你的舌头的那个触觉吗？对，但是我不是说不喜欢喝黑木耳露啦，但是就是它的那个口感。怪怪的，平反一下，喝黑木耳露，会不会怎么样？
我还比较好喝，只要喝一瓶，还是单喝就好了。单喝就好，加了扣分。我第一名就会给冬瓜，冬瓜茶加一，冬瓜茶加一，冬瓜茶加一，冬瓜茶就是非常搭。那如果说第二名真的要给的话，我觉得我可能会给维亚黑，但是我会加，我可能会加奶加糖的，因为奶茶没有人在喝不甜，比较少，它是有杏仁感，我觉得我会买有甜的维亚黑，有甜的维亚黑，然后加牛奶来喝。对，然后再来可能就是杏仁茶。你的排名跟我一样。对，那后面的就我们就不予计分，不建议搭配，不建议搭配，对，不建议搭配。那。觉得对啊，今天这个东西，希望就是说，这些东西，反正夏天也快到了，那这些东西其实超商都很容易买得到。对。那我们又不想要有喝咖啡因。对，就是有时候喝咖啡因会怕自己没有办法好好的睡觉。对，然后或者是可能家里可能也有小朋友啊，有些小朋友不适合摄取那么多的咖啡因，那我们就可以找类似像这样子的饮料，然后来搭配牛奶，而且牛奶又有点补钙，对小朋友是很好的。或者是如果你现在是孕期间的妈咪，你需要对父亲也是，就是我们很需要多喝像这样子的鲜奶。可是如果鲜奶每天都喝都是同样的味道的话，你也会觉得无聊，所以你就可以加一些像我刚刚介绍的那些无咖啡因的饮品，然后来换换口味。所以我们推荐给大家。好，主委加码，加码时间哈。来，我们刚刚呢，我们在家里面找到了一包这个姜母茶粉包，是的。然后呢，我们就觉得说姜母茶嘛，就是冬天的时候很适合的。那它其实上面有写了一个冲泡方法，就是将姜母茶结晶倒入杯中，掺泡牛奶，将有更香醇的口感。所以呢，我们就来试试看用姜母茶来套牛奶。对，这个我们也没有，从来没有这样套泡。姜母奶茶。对，姜母奶茶。嘿，姜母来了。刚刚已经调好，我们算是比较调浓缩的，用比较多的粉。那我们就用1:1的比例，1:1去套。好，这个我觉得很合哦。姜母茶基本上就是姜母茶基本上就是姜粉加上黑糖炒出来的东西吧。原料啦，原料就是姜跟黑糖。姜跟黑糖。一根大拇指已经出来，五哥主委加码，哇，这个是超好喝的。你都喝完了，它像是什么厚奶茶的味道，但是有姜味。对耶，厚奶茶，哇，这个喝热的喝冰的都好喝，好好喝哦。第一名，加码的第一名，太好笑了。好的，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要记得追踪我们的 FB 跟 IG 哦。好，那我们下次见啦，拜。